而为汇演打头阵的就是我们香港童军乐队。香港童军乐队在1967年成立，至今已经达55年，并陆续成立铜鼓队、环箫队和风笛队。乐队每年参与各个总会大型活动，包括香港童军大会操及创办人纪念日童军音乐汇演等。除了传统音乐之外，亦都演奏不同风格及类型的歌曲。我们现在就以热烈的掌声请香港童军乐队出场。Thank you.
香港童軍樂隊咁精彩嘅演出。